行，上话风雷。君子一见成一片，有过一解。初九，你用为大众，关家无求。上话关家无求，下不可思议。若为一一字，一边之故，为应边格。我用上有地，上话一一字，自为来也。若三一字用相思，如旧。有夫中行，各公用归。上话用相思，各有一也。若是中行，各公上，利用为一全国。上话各公上，以一字也。九五有夫会心，不问关节，有夫会脑德。上话有夫会心，不问是义，会脑德大吉事也。上九莫一字，一字，一心不行。上话莫一字，偏属也。一字，自为来也。别偏怪。永无王平，呼喝有嘞，各自言，不离不良，离有有王，传话，怪或也，讲话有也，天地一，或离合，永王平。有成我讲也，呼喝有嘞，以为乃讲也，各自言，不离不良，所想乃讲也，理有有往，讲讲乃讲也。上话亦上有天怪，君子以事乐一下，故得一天。初九，上有天子，往不先为救。上话不先为往救也，叫为撇喝乐也优良不说。上话优良不说，一定得也。叫三上有求，有香君子乖乖。独行无恶，若无有恩无求。上话君子乖乖，将不求也。就是人不富，吉祥自处，天阳辉煌，文言不信。上话吉祥自处，威不动也。文言不信，聪不灵也。叫我。行得乖乖，中行无求。上话中行无求，中的讲也。上了如何将忧伤？上话如何之乡？将不可想也。不让走路，传话各如也，有不讲也，不让走路不可无讲也。
天地相互，天不含中也。光无中性，天下在行也。故即是义在义在，相话天下有方故，何以是命可数方？除了下有今年经济有往，见向对是夫直道，相话下有今年有得钱也。有时包有福不就不离兵，相话包有福离不直兵也。有三本无福，自行做出得无大救。相话自行做出行离天也。就是包无福，气象相话。无福之乡万民也，有我一句爆花含江有运所天，相话有我含江中性也，有运所天是不下名也，相救各之家人无救，相话各之家相长人也。接生水，水乡往日有苗，李见在人乡李乡，用在乡者，李有往，看话对主也，顺一光中李言过主也。往日有苗，四好相也，李见在人。相主以情也，用在相家，理有往，顺天命也。光之所住，以天地万物之行可见矣。相话则相有得水，君主一度用气，盖不如，除了有福不将。乃乱乃水，若可以恶为下，若出往无救。相话乃乱乃水，只是乱也，容易应者无救乎？乃利用药，相话应者无救，相的变也。若三正如假如，无有的。往无救，小人相话往无救，相顺也。就是大者无救，相话大者无救，为不动也。有我虽有为不救，非乎观应将回望。相话虽有为是未讲也，相了。基督提议无救，相话基督提议离安相也。观天用见在天，不说难相的观话，只有一时相，顺理顺，光中理应，
是以大兴，用见大人，不说有情也，男性格自行也。相话社中成报，成君主以顺德，节孝以各大，除了温馨大家，相话温馨大家相合时也，就是苦乃利，用药无救。相话救字是夫有喜呀，救三相呼应，相话相呼应无所疑呀。六字讲用相有其三，家无救相话讲用相有其三，顺服呀。用我相隔相界，相话相隔相界大吉事呀。上了良相，理有不识之将。相话良相在上，孝不可呀。夜追困，困香香，大人家无救，有言不信传话，困讲厌呀，厌一厌，困的不是其所香。第一君主好，将大人家以公中呀，有言不信，相可难讲呀。相话别无水，困君主一地两水时，除了短困有无望，亦有修国三岁不到。相话是不修过修不平呀，就是困有救赎，复活空来，利用相思将相不救。相话困有救赎，将有情呀。六三困有色，故有一个。亦有其将不见其车相，相话故有一个成功呀。亦有其将不见其车不相呀。就是来提起，困有坚固人有将。相话来提起是在下呀，谁不当为有无呀？叫我如果困有切合，乃其有的利用这事。相话如果是的呀，乃其有呀，一定的呀，利用这事受福呀。上了困有甲类有的月话。共会优惠间隔相话困有甲类利动呀，共会优惠结情呀。该也不该讲，无上无定，往来相正，
日子亦未确定，雷其边向川话顺河水里上水正，正用的不重要，该亦不该正，那一讲重要。日子亦未确定，没有讲呀，雷其边是意向呀。相话木上有水，将君子一个人看上，除了性而不是，就正无情。相话正而不是下呀，就正无情是下呀，就是正国媳妇王八郎。相话正国媳妇无有呀，叫三正别不是为我心切，可用切王明并修之后，相话正别不是相切呀，叫王明受福呀，就是正求无求，相话正求无求，受正呀，叫我正日寒短时，相话寒短之时中正呀，上了正修不毛，有夫关节，相话关节在上，大成呀。也会讲，附近那户关江离江会网，传话讲最会相识，一路当孤，机智不相识，话讲附近那户叫你是是文明一爱。大乡以前，这里当机会来往，天地这里事实行，通路这边顺和天地迎和人，这只是在一在，相话这将优惠的关注以地列粮食投救强用红油之间，相话强用红油不可以有为呀，若是所人乃结事，相结无救，相话所日结事享有家呀，就三相向相类。这言三少有乎？相话这言三少有何之意？就是辉煌有乎？改变家，相话改变之家信之呀。叫我大人可别离间有乎？相话大人可别基本病呀。上了关注百百小人这边正向古正结，上话关注百百基本为呀，小人这边顺意将军。飞鸿变。关家乡，传话定相呀，一波顺会，平林呀，圣人偏一相相对，一代兴一用圣贤，
顺利你不通明，有情理相平，这种理应何讲是意愿性。相话六相有会并，君子以正为明明。除了顶天子，理随体，一切以基础，无求。相话顶天子，理背也，理随体，以将贵也。叫人定有事，我求有事。不我灵节节，相话定有事，心所之也。我求有事，将无有也。求三定力节，知行事，彼得不是，空无亏毁，将节。相话定力节，是个字也，就是定的叫合公所，知行相。相话合公所，性如何也？容我定行你，并显理性。相话定行你，将以为实也。上九定欲显在家，无不利。相话欲显在上，共流直也。进为雷，进香，进来切切，飘然一日，进江接力，不上地强。话进香进来切切，兄弟合也，悄然一日，可有节也。进江接力，经万里苦力也。可开修宗庙下节，以为祭祖也。相话为进，关注以强苦修行。托求进来切切，和悄然一日节。相话进来切切，兄弟合也，悄然一日，可有节也。若是进来的一送杯，这有救灵，不掉霹雳地。相话进来的成功也，六三进所说，进行无相，相话进所说为不动也，就是进随你，相话进随你离光也，让我进往来的亦无上有福。相话进往来的危险也，其实在中大无上也。上了进速速是确确，正向进不无其强，无其人，无其坤果有言。相话进速速中立直也。随乡无求，为民在也。见为山。
见其人，无求宽话，见之也。时至则至，时行则行。当将不是其时，其道光明。见其知，知其所也。上下得应，不相恶也。是以不合其心。行其田，不见其人，无求也。相或简单见，君子以书不足其位，错了见其志，无求理应正。相或见其志，未失正也。若知见其回，不见其随，其心不快。相或不见其随，离退天也。求三见其憾，得其言，得恒心。相或见其憾，违恒心也。若是见其心，无求。相或见其心，知足将也。若我见其父，言有事会亡。相或见其父，以中正也。上九敦敬节，相或敦敬之节，以何将也。黄山江。路归家，离江宽话，江之尽也；路归家也，尽之为往有功也。尽以正，开正当也；其为功德之中也。事理顺，当不中也。相或山上有木，见君子以孤贤德成效。错了封建有干，小子的有言无求。相或小子之的义不求也。若是封建有传，饮食坎坎食。相或饮食坎坎，不所报也。就是封建有了，夫奸不好，夫淫不要，相离不可。相或夫奸不好，离滚秀也。夫淫不要，失地道也。离养无可，孙相报也。若是封建有木，食得其家，无求。相或食得其家，顺以顺也。叫我封建有灵，夫三岁不应，将木之成格。相或将木之成格，必所还也。上九封建有了，其物可用为宜格。相或其物可用为宜格，不可乱也。对折归乱，归乱相向，无有理。传话归乱，天地之大义也。天地不高，而万物不相。归乱人之将死也。一以动
所归满也。正向为不动也，无有义有成功也。相话吉祥有雷归满，君主以应将地备，土九归满以体，破令你。正格相话归满以体以行也，破令你格相成也。九字了令是。离修人之间，相话离修人之间，离变相也。六三归满以思，还归以体，相话归满以思离动也。九四归满天机，地归有时。相话天地之治，有态之行也。两我这一归满，其君之内不如其体之内量。我希望家相话这一归满，不如其体之内量也。其为在中以归行也。上了。入行空无实，富贵阳，无邪无有理。相话上了不实，成夫空也。轮回行。是不有理的中团话方，大也名一中各方，往则是上大也不有理的中，理就天下也，一中即接，我言即是天地应付无时消失。你行有人好，行有贵人好，相话雷电大事，行君子以职约地行，初九无其配主，随顺无咎，往有相，相话随顺无咎。各存在也，良知行之道，日中见道，往的理解，有乎发着见。相话有乎发着心意发事也。第三，行之态，日中见外。这个有功无咎，相话行之态不可代事也。这个有功将不可用也，就是行之道，日中见道，无其依主也。相话行之道为不动也，日中见道修不明也。无其依主结行也，令我来将有情有结，相话令我之结有情也，上了方之恶，道之家，鬼之好，七之无人，三世不得香，相话。行之恶，天地上也；鬼之好，七之无人，自当也。龟山路。
乡路间隔，团话路小乡有的中学话，日顺学讲，这个学名是以小乡路间隔呀，路就是二代一代。乡话山上有花，路君主一良心用行，日不流约，错掉路色色，司机所处在。乡话路色色，是中在呀，若是路这处怀其主，必当朴正。乡话必当朴正，将不有呀，有三路分其处，送其当朴正的乡话。路分其处，日益相宜，一路无下，第二上扬。就是路无处，一地主妇，我心不快。乡话路无处，离的为呀，一地主妇，心里快呀，让我一敌一死亡。将以无名，乡话将以无名，上大呀，上久，妙分其早，女人先巧何得，送游无异乡。乡话一路在上，第二分呀，送游无异，将目之文呀。顺为行，顺小乡你有昂，你见在边传话，中顺以心灵，讲顺和中正你之行。有该顺河江，是以小乡，你有昂，你见在边，相话随风顺，君主以心灵行事，错了进退，离母人之间，相话进退是离呀，离母人之间是离呀。就是顺在窗下，杨树无分着，结无见。相话分着之间，必中也九三，并顺令。相话并顺之令，是中也若是辉煌，编写三品。相话编写三品，有讲也。叫我精德辉煌，无不利，无托有将，顺经三日，好经三日结。相话叫我之结，为正中也，上九顺在窗下，送一祖父，精香。相话顺在窗下上中也，送的祖父正和乡也。
人，一意成人，人忘记了，一意患难，人忘记事。一直在人看已在相话，的些水君主一定要当心，喝酒喝对家，相话喝对之家，情理一样，因为虎对人，会王相话虎对之家。心是呀，若山大对乡，相话大对之乡，为不动呀，就是相对力量，再是要是相话，就是只是要情呀，叫我富有道有的，相话富有道为正动呀。上了应得相话，上了应得离方呀。康之话。一条地下大川，地间川话川线，往来的不讲，就是为何会的相当。往这一条，往南在中呀，地下大川成到有功呀，相话方言最像。还身昂一向无地立了，除了用心那种嘅相话，除了自家宣扬，就是还吞自己会亡，相话还吞自己习惯呀，若三还自将无会。相话还之将自在过呀，若是还之滚还夹还一曲非遗所事，相话还之滚还夹共大呀，叫我还汉之大好，还安国无叫，相话安国无叫。正为呀，上九还之切，气切切无叫，相话还之切还害呀。相的呀，叫我感激。
有相，相话三只之节，故为中也上了，可值正向好望，相话可值正向基督讲也。离光之相一离顺，呼乃化邦也，生活嘅心极端好也，离一大川成六招好也，相互以离正乃言何天也，相話必相有康。相互君子以禮嘅還數，何叫吾嘅有他不言？相話錯叫吾嘅自利變也，就是聯合在因基礎何字，我要學着我有你理智。相話基礎何字將心願也，若三之節。食歌食霸食茄食歌，相話食歌食霸歸不當也。若是國之王，馬匹王無叫，相話馬匹王實人上也驕傲，有亂如無叫，相話有亂如為正上也上叫。汉陰經有天正向，相話漢陰經有天何可表也？大事，为了为己因，一理上以下大家，传话小个小家个理性呀，所以理性无实行呀，留的标是以小说的呀。光是为理不彰，是以不可大事呀，因为了是相应，为了为是因，不理想以下大结，相约以下顺呀。相话三相有理，小个君子，一向各何将。三个好爱，两个好欠，好了，为了一样，相话为了一样，不可如何呀？若是这是做，我是知，不是机关，我是行，我是相话，不是机关。行不可得呀，第三不可行事，强是强是相，相話強是強是，相如何呀？知數無叫不可，故是按的實在，不用先先，相話。個是為不當呀，安的世界將不可講呀。